清晨的雾霭漫过祝圣桥的脊背，青石板上的露珠倒映着800年前的月光。镇远古镇在五羊河的臂弯里苏醒。哎呦，有了个红海海，再到个寒风裹挟着独属于冬日的清冽气息，却未能冷却我心中奔赴而来的热忱。镇远宛如一首无声的诗，一幅流动的画。青龙洞古建筑群依崖而建，将儒释道三教建筑巧妙编织在百米绝壁上。玉皇阁的飞檐刺破云霞，紫阳书院的黛瓦沁入墨香，万寿宫的雕梁见证商贾往来。此刻望着紫阳书院的重檐与玉皇阁的仙山顶，在云雾中层层错落，恍惚听见梵钟、道磬与书声交织成三教融合的独特韵律。五羊河的碧波是流动的翡翠，渔舟蜿蜒穿城而过时，将两岸青瓦白墙的吊脚楼裁成对称的诗行，而青龙洞正悬在西岸绝壁，朱檐斗拱从溶洞口生长出来，宛如仙人挥毫泼墨时甩向苍穹的飞白。冬日的河水澄澈如镜，清冷的质感恰是一块巨大的琉璃，将两岸古街清新倒映其中。江南水乡的温婉正揉碎在五羊河的柔波里。前地古镇的质朴顺着悬停的朱漆立柱攀上云端，这般刚柔相济的美，让人连衣袂沾满云雾都不舍掸落。明朝的风吹过它的雕栏，现代的光照亮它的石阶。眼前的祝圣桥不只是衔接五羊河两岸的通道，更是镇远古镇的灵魂。它凭坚韧的脊梁撑起镇远的历史文化。或许真正的永恒就藏在这周而复始的明灭里，藏在每个灯笼映亮的瞬间，藏在那么永远新鲜的中国红。天后宫承载着妈祖文化的信仰地标，一砖一瓦皆有灵。古巷的石板路上，时光放慢了脚步，红灯笼摇曳着温柔的光晕。这一刻，岁月静好，它们的身影构成了生活最美的模样。在这漫漫岁月中，镇远的动人之处不在于某一处景致，而在那些承载着历史与文化的细节。旅行并非一味赶路，而是在途中品味慢生活的悠然。屋顶上，猫咪慵懒闲适，我轻轻抚摸它，感受着它毫无防备的松弛。拐角处，挂满柚子的树，不知见证了多少个春秋，才到如今硕果累累。
路边适宜生长的野花热烈绽放。我曾以为最动人的风景不过是名山大川，直到踏入这条古巷，我才发现真正打动我的是这些不经意的瞬间。繁华褪去后的枯枝落叶，以独特的姿态，浪漫的秋色点燃了冬季。这辆仿古公交车像一封泛黄的信笺，从旧时光里缓缓驶来，车窗外的枫叶定格在相册里，一叶轻舟，一竿斜影，还有那几缕低垂的柳枝，任谁见了都不禁沉醉在这穿越时光的诗意之中。这座被群山抱在怀里的古镇，像被谁失手打翻的砚台，青的瓦，白的墙，朱的檐，都在粼粼波光里映成流动的水墨。远远望去，又恰是一幅浑然天成的太极图，因此镇远又被称作为太极古镇。而眼前这承载时光的古镇，不是周庄，亦非凤凰，它用岁月酿就的隽永，在黔东南的山水褶皱间，静静弥漫着东方威尼斯的诗意。黄昏时分，我漫步在五羊河畔的小径，余晖洒在河面，河面显得愈发温柔。船影摇曳间，涟漪轻起，打破了河面的平静。微风拂过，送来河水的清冽与古镇独有的烟火气息。想来日后，身处车水马龙的繁华都市，橘色的身影，五羊河的水光潋滟，会不经意地闯入我的思绪。在这里，每一处细节都深深烙印在我心间。镇远古镇早已不是地图上的一个景点，而是我心中一段难以忘怀的美好旅程。